了差不多的钱，成为差不多的先，要做人差不多的，活在差不多的边缘，又是差不多的一年，差不多的哥们过了差不多的家，差不多的虾，自以为嘛都差不多嘛。又过了差不多的一天时间，差不多的钱，我花了差不多的钱，成为差不多的先，要做人差不多的，活在差不多的边缘，又是差不多的一年一个，差不多的台北市，有不完的马子，差不多又弄了几次，用的差不多的姿势，看的差不多的电视，吃的差不多的公司，差不多的吃，又发的差不多的事，差不多的夜生活，又喝着差不多的酒，听着差不多的音乐，喝醉差不多的酒，有着差不多的绝望，做着差不多的梦，穿着差不多的衣服，长得差不多的痛，差不多的挂，我说着差不多抱怨的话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哥们过了差不多的家，差不多的虾，自以为嘛都差不多嘛，继续吧，继续下着摸象，我是差不多先生，我的差不了是天生，代表我很天真，代表我是水人，这差不了的人生，这个问题天生，差不了是天生，我的差不了是天生，代表我很天真，也代表我是个这个差不了的人生，总在见缝插针。哟，我今天不是主角，我今天带来几个老弟老妹见见世面，他们是现在音乐组里人也很俏，他们是梦想一家，他们的音乐是麦克。想家，展开你翅膀，我们准备飞翔。噪音，噪音，最大，最大。你不晃会被撞到地上。你热情如火，再不给我动，你心情如果被点燃要发抖。掌声一响，沉醉才有最佳重现。狂风会放，刹那时间是你脸。谁早就开始数着牌子，早就 on the road。有实力就不怕拿不到球，有饭一起吃，耶！当个 leader 不是 boss， 每场都是 highlight， 虽然现在我还菜。我们家门长得比台北市房价还快，我们唱的歌词好像都比谁还坏，一起一起赚，有苦一起瓜分，获得最后的胜利，对手被打垮。胜负早就开始，谁没跟上，还在数着你的牌子。Two, three, go, let the beat go strong。这是我唯一的台词，别挡到我镜头，最关键的一球，拿下这一局后，我叫起码点了 bingo。要一分、两分、三分，不留下弹痕。这就是一场没人流血的战争。Sexy, I'm sexy, I'm sexy。瞬间，一分一秒都为我撑起，一场超能力。
们真的把这个老先生也抄到这个老先生，你还好吗？差不了先生了，我也差不了先生。但这段差不了先生他的存在的意义哦，我觉得在里面特别好。好在哪里？好在容易剪接，哎，整段整段，他耐怕哈，等一下可以单独录个两三次，辛苦啦，可以啦，可以。那第一次1.0 DJ 1.0，哎，回响不错，哎，不错，蓝心蕾，哎，你那个那个收视率都是最高的，对呀，飙啊，爆掉，飙高，飙，而且都给你配最漂亮的，对。后来2.0摇高，哦，对的，也是飙啊，飙啊，飙高啊。YouTube 25名啊，对呀，25名，好猛啊，对不对？对呀，这次我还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不会，不会，不会，你跟他互动都很好，就前面你 solo 那里有点坑坑巴巴，我们可以从头再来，但真的让我们先离开好不好？留下不录，有这么糟啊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真的很好，有你就开心。他旁边这两枚有，平常看起来颓颓的有没有？哎，一开始唱起歌来 rap 起来不得了，表演起来不一样，两。很有态度，对呀，还有这个妹妹也很厉害哦，非常精彩的一段表演，好吧？来，我们给一点时间你补一补吧。好，再次谢谢他们精彩的表演。耶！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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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什么啦？不对啊，我想说的是，你拿的不是耳机，是电动刷头。刷头？哦哟！刷头？帅帅帅！在小小的演艺圈里挖呀挖呀挖，做小小的坏事就一触即发，在大大的人设里面挖呀挖呀挖，有错就承认没事，别乱开枪。潘老师的厕所门口啊，敲啊敲啊敲，看可爱的保姆擦出爱的火花，在潘老师的房间门口敲啊敲啊敲，听到保姆在房间里面笑哈哈，对潘老师超大的胸肌敲啊敲啊敲，那保姆的微笑像小小的花。老师小小的脑袋敲啊敲啊敲，被禁忌的恋情开大大的花。陈玉玲在地板上啊找啊找，说小小的银眼啊真的好难找，啊三更半夜跪在地上找啊找啊找，原来呀要毒气不让他回家来望。后宫里面挖呀挖呀挖，在后宫里面女孩妹妹个个美如花，在小宫的情感里面滚啊滚啊滚，有滚滚的女孩但没有火花，挖挖挖挖挖挖呀挖，嘿挖挖挖挖呀挖呀挖，好认真的挖，挖挖挖呀挖，在小小的酒吧里面喝呀喝呀。这小小的豆干再配上爆米花，这大大的热茶喝呀喝呀喝，大大的啤酒配着猪肝花，小小的喉咙哇呀哇呀哇，就小小的猪肝透着爆米花，在大大的客厅哇呀哇呀哇，除了一地的老婆知道你家。